24年前发生在中国北京的六四运动在鲜血、坦克和枪弹声中结束，从此呢，六四成为遇难者家属的痛，也成为中华民族的痛。日前，香港方面获得了首批中共当局对六四学生运动屠杀的证物，再次印证了中共军队在镇压1989年天安门民主运动的过程中开枪屠杀学生的行径。 5月12号中午，香港智联会在香港城市大学临时六四纪念馆前向媒体展示了六四死难者王楠的遗物。这批文物包括王楠被枪杀时所戴着的头盔、眼镜、死亡证书、绝食宣言、头巾和横幅。在王楠的头盔上，可以明显的看到有子弹穿孔痕迹，而在王楠的医院死亡证明书上写有“枪伤在外死亡”的字句。 但在公安局发出的火化证明上，却只是写上在外死亡。那个遗物就是我儿子王楠的遗物，就是一个实际的物证嘛，不是说以是说话嘛，这就是物证嘛，对吧？当时杀人的一个证明啊，这个东西在民间应该是很多的，不是这么这一份儿，只是可能有些人还没不知道应该怎样拿出来，或者是还没有拿出来，今后会越来越多，我感觉。 天安门母亲运动创始人之一的张先林说，在儿子王楠死后，自己一直保存着这些物证，后来因为年纪大了，就委托朋友来保管。张先林表示，自己也是在记者招待会的前两天才得知朋友把物证捐出去了。东西让大家看到了，让大家更明白，就连当局的这些当官的他也不见得看见过这种实际的东西，对他们来说也是一个清醒剂吧。今年东西拿出，就是让人非常有感慨。 当时六四镇压时候，他不仅是一个镇压屠杀过程，他最后有一个叫做毁尸灭迹、销毁罪证的这个过程。所以民间存留的这些东西，第一不是太多，第二呢，有些人可能面对国内的高压环境下，即使有些人有一些，比如说当时的照片或者很多实物，但是他们可能迫于这种中国目前的这政治现状，他们不太敢拿出来。 据报道，这批屠杀证据通过中间渠道历时1年又大陆转交香港，是智联会首次从国内得到的六四文物。智联会拒绝透露文物捐赠者，但表示确信文物的来源和真实性。智联会表示，这批证物将会保存到永久性的六四纪念馆建馆后才展出。24年来，中共当局把六四这场震惊世界的屠杀称为一场严重的政治动荡。 并且坚称说，天安门广场没有死人。已有很多人慢慢地见证出来，在天安门广场被打死人的。因为当年政府他们对自己的行为都不敢公开的进行辩护，他们只能掩盖，只能够说我们没有去打死人。从这个方面也能够看出来，对这个事情的镇压呢是错的。如果说他对的话，死了人就死了人了，也没关系啊。当年亲历六四屠杀的学生郑存柱指出。 虽然越来越多人认为中国没有资格为六四平反，但如果六四的问题不解决，中共再提所谓的中国梦就相当可笑和讽刺。5月4号的时候啊，习近平曾经说中国要有一个中国梦，告诉年轻人要有一个梦想。那么实际上，这个梦想在24年前在天安门广场的学生里面，我们就有一个梦想，我们就希望中国能够强大，希望中国没有腐败，希望中国能够走向民主。但是那个梦想在24年前已经被共产党自己毁灭了。 他们用军队、用坦克已经把我们年轻人的学生的梦想已经把它打碎了，已经破灭了。距离六四天安门事件24周年纪念日还有不到一个月的时间，虽然时间可以冲淡人们的记忆，然而六四这一伤口在中国人的心中似乎永远难以愈合。近来，有网民将当年死难者的名字逐一的在微博中转发传播。